好，欢迎收看今天节目，我是佩文。那我们今天很高兴邀请到 Allison 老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llison。那老师一开始要请您简单自我介绍一下，让我们同学可以更认识您。没有问题，大家可以叫我 Ellie 就好。然后因为我本身非常之热爱语言，所以我从以前到现在的教育背景都是应用外语学习。那么我有在矽谷背景的学校公司待过，所以也认识了非常多不同语言与文化的人。可能来自于美国、加拿大、印度就是比较特别口音的。对，所以其实在课堂当中，老师也都会把这些国家的特别的口音一起融入到课程里面。对，如果有遇到一些像课程里面有提到他们那些国家的人的话。那老师您在美语这一块教学的时间大概多久？教学的话大概是7年左右。哦，那意思也是蛮长的一个时间。对，那主要在巨匠教的擅长的科目是在哪几块呢？有绘画、发音跟文法。嗯，因为我是很想要营造给大家一个很安心的环境，让你可以放松的讲英文，让你不用担心说，哎，我怎么办？我会不会犯错？但其实有一句话是有非常喜欢的非营利组织说，它叫赞颂失败。嗯，你要从犯错中才有办法学习，然后成长。嗯，因为其实台湾人都很害怕讲英文，對對對，怕讲错，没错。嗯，所以老师会营造一个很放松的环境，让你可以开心的开口说英文。那在课程当中，老师除了就是会依照课本的内容之外，是不是还会补充一些，比如说字根字首的延伸啊？哦，对，因为你有办法猜一个字根字首，你就会很快速的把这些单字背起来。所以如果有遇到适合的单字，我就会把这个东西套进去，然后大家可以知道，哦，它原来 triangle 是 tri 三的拉丁字首跟 angle 角度，所以你就知道说，原来三角形是这样来的，而不是只是背这个单字，完全就是死记而已。那除此之外，老师也会加一些比较口语化的练习在我们的课堂里面。对，没错，像绘画课单纯附送那些对话实在太无聊了，所以我可能会补充一些日常生活中用得到的，然后让大家去练习套用到自己的生活中，会更加的方便记忆。比如说像是一些语助词啊，或者，wow. 对，因为这样一讲，哎，是不是就会让整个对话就变得是比较更贴近外国人、当地人他们会用的一些用法，对，比较生动一点。那然后您觉得您跟外面的老师最大的教学上面最大的不同在哪边？我觉得可能是我会一直疯狂的引导大家讲话，所以拜托不要拒点我，我很害怕尴尬。要多跟老师互动，对，多跟我互动，然后我会让你可以在很轻松的环境下知道说，哦，所以我这边可以怎么讲，然后补充一些你真的在外面学不到的学不到的口语用法。只是一些只有在美剧啦，或是在你跟朋友对话之间才会用到的东西，例如像是 What's up 这种东西，在课本绝对对课本应该是不会学到这些东西。那最后要不要请老师用一个鼓励的话来鼓励我们的同学？你都来到这边了，真的要好好的参与课程。你只要认真参与，你就可以得到你想要的东西，而且你会看到你的成长。哇，听完之后我都超想上 Allison 老师的课程了。那记得要来上我们 Ellie 老师的课哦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